上月多香子与前丈夫 PNN 图社与 FB 日本前女团 SPED 成员上月多香子五年前因为劈腿男星爱过丽，当时的丈夫 PNN 知道事情后疑似受到的打击太大，随后自缢身亡。这件事情造成一时哗然，他也自然成了众矢之的，形象一落千丈，事业也毁于一旦。日前因为他在母亲节当天与社交网站上发文写道，母亲节被称为母亲的日子，感谢。经过媒体报道后，再一次引发网友集体围攻批判，留言痛骂他过去因偷情害死前夫的行径。上月多香子现任老公与网友开战，图社于推特，而现任老公高山和也不忍老婆称为贱吧，激动与网友展开舌战，没想到一发不可收拾，最后赶紧主动发文道歉并删除相关内容，紧急灭火。自杀到底是谁的错？去年10月才与上月多香子。